君上，我……你怎么在这儿？他不是要强吻我吧？ 说话，擅闯云听池，可是重罪。啊，怎么办？我该怎么解释啊？来人！一寸柔肠，一抹千愁，情意若山。 你若若见乱了谁眉眼，兜兜转转，目视出现，却难辨世间真假。时间尽头，与你相守无所求。蓦然回首，时光搁浅，命春短。 你大胆！君生，我……护驾，护驾，护驾，护驾！护驾，快快快快快！这臭娘娘，还不滚！ 什么呢？闭嘴！要杀要剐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妾身知道错了，求君上恕罪。 要是不能恕罪，求君上干脆一点，给个痛快。你想以死谢罪啊？
没有没有，妾身有罪，但罪不至死啊。妾身来到这儿，是想跟你表明心意。嗯。自从妾身恢复神智之后，就深深地爱上了君上。妾身苦苦追求多日，君上却不肯相见，所以妾身才出此下策，来到这里，想一诉衷情。要说妾身最大的错误，就是太过喜欢君上您了。这么好骗、啊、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。啊，还是要罚啊。君上就不能看在妾身一片痴情上，饶妾身一次吗？你是孤的妃子，对孤痴情是理所应当的。罢了罢了，罚就罚吧。那就重打80。啊！妾身的父亲，镇北侯，曾经说过：“女儿啊，咱们丑家的使命，就是为了大隐而奉献。爹爹在外与北苍蛮人浴血奋战，命悬一线。”你嫁去一齐也要好好的服侍君上。如今妾身犯了错，君上你就重重的责罚妾身吧。就算妾身挨不过这80大板，也无怨无悔。只求君上把妾身的尸骨带去边疆，爹爹有守关重任，不能回来。但是总得让他见女儿最后一面吧。你在要挟姑？没有没有，妾身不敢。你之前不是失忆了吗？怎么又想起你爹的话了？其实最近有想起来一点点。哦，想起什么了？入府前的事情，只不过想起来一点点了。妾身从前痴傻，每天过的日子都差不多，没什么特别的。看来他的记忆正在恢复。起来吧。谢过君上。怎么了？腿跪疼了吗？不过妾身可以自己走。